每天中午前后，罗定卢德文家的档口总是挤满了来买鱼腐的游客。这也是兄弟俩每天最忙的时候。我哋羅定人咧就好中意食呢個魚腐嘅。平時我哋都可以做得到1000零斤到，忙時嘅時候咧可以做得到4、5千斤。好多人喺外地專門開車過嚟食呢個魚腐嘅。羅定人用魚肉做成魚腐食用的記錄，最早可追溯至明朝，因其形似圓球，有團圓美滿的寓意。且魚腐的發音與玉腹相諧，用來招待賓朋，有招財進寶、越來越富的好意頭。羅定處於西江走廊的交通要衝，周圍群山環繞，山間密布大小水塘，逐漸成為本地人養殖鯪魚的場所。因為鯪魚是暖水性魚類，食雜好養，在華南淡水水域極為常見，自然也成了羅定魚腐的主要原料。有時，盧德文會跟着父親一起，直接到魚塘邊現挑現買。父親盧成強是羅定地標美食宙沙魚腐的第4代傳承人，做了一輩子魚腐，對於挑選適合的鯪魚有獨到的心得。超半斤鯪魚嘅肉質會充排好多嘅喎，3兩以下練啲肉質呢水分比較多啲。就係大條嗰啲多肉啲喎。大條多肉。好湯呢？好湯啫，你不如就用其他魚就好湯，為什麼選鯪魚？盧成強要求高，哪怕兒子的手藝已經很嫻熟，只要和兒子一起做魚腐，做父親的總忍不住重複每個步驟。隻刀壓住，輕輕地一拖，能夠塊魚皮就出到嚟。取出的魚肉剁碎成蓉，混以蛋清及少量澱粉。攪拌摔打成魚糜，捏擠成丸，置於油鍋。炸製過程中，站在鍋邊不停地攪拌半個小時，待到丸子表面金黃，膨脹成乒乓球大小，魚腐就算做成了。剛出鍋的魚腐因內部空氣冷卻迅速坍塌，使得表面出現不規則的紋路，宙沙魚腐因而得名。手工製作的魚腐口感更加細膩，卻早已滿足不了市場越來越大的需求。盧德文和父親一起想辦法自己設計改良一些機械設備，取代部分工序。不過，就算機器能省點力，每天還是少不了起早貪黑。從父親手裡接過傳承棒，每天凌晨1到4點，盧德文就要和弟弟開啟一天的序幕，趕製當天的第一批魚腐。係啦，你備好油先啊，調好油溫啊。啲客人咧好早就會過嚟攞貨噶啦，一般要4點零鐘起床做，唔係嘅話就趕唔切。剛剛接手生產時，發生了一件事，讓盧德文更加堅定要使用設備代替人工。09年嘅時候咧，接咗張比較大嘅單，2000幾蚊嘅魚腐，差少少火候就全部壞晒。我翻嚟就諗，盡量用機器嚟代替呢個最辛苦炒魚腐嗰一步，就唔使好似老豆咁，一日到黑都要企住喺個鑊邊。呢個顏色咧就啱好起鑊啦。
新鲜炸好的鱼腐，趁热就着炼奶，外酥里嫩，满口甘香。用鱼腐做菜，对于厨师出身的卢成强来说，更是信手拈来。老广认为，油炸的鱼腐燥热，而丝瓜性凉，两者刚好中和，鱼腐丝瓜汤变成了固定搭配。鱼腐用清水浸泡，去除表面油渍。丝瓜炒软后，烧煮1-2分钟，鱼腐和丝瓜相遇，一香一甜，简单美味。鱼腐杂菌包是另一道经典的家常菜式。些许蒜片爆香，加入菌菇炒至软身，加水及鱼腐煮至沸腾。腊肠激发菌菇的鲜味儿，鱼腐吸饱汁水之后，软糯鲜甜。酿菜是客家人餐桌上的主角儿。酿鱼腐别出心裁，花肉剁成肉末，芋头、冬菇切小粒儿，翻炒至5成熟，再与花肉、韭菜、适量淀粉混合拌匀，馅儿料才算完成。鱼腐见小口，酿入馅儿料，隔水蒸熟。焖煮至入味儿，酿鱼腐才可起锅。芋头粉、冬菇香，鱼腐糯，配上花肉，多种口感混合在口腔，是不可多得的免辣下饭菜。一家人紧张地围着鱼腐转了一整天，终于可以凑在一起吃顿晚饭了。自家餐桌上的鱼腐，怎么也吃不腻。同样是鲮鱼，在顺德却有另一层次的意义。顺德人吃鱼的方法层出不穷，千变万化。其中，酿鲮鱼是顺德厨师必学的一道传统菜。要考驗一個順德廚師合唔合格呢，就要睇下佢做呢道菜做得好唔好啦。呢道菜嘅特點係香濃、爽滑、順口。时在广州，厨出凤城。罗培之是凤城顺德乐流人，因自小家穷，觉得当厨师能解决温饱，于是18岁便入职厨师行业。如今已是当地一家著名饭店的总厨。做廚房都係要跟做人一樣，慢慢沉澱同埋積累嘅。不但止廚藝要得，人品都要 OK 嘅。從業20多年，羅培之靠的就是刻苦努力、勤奮好學，才慢慢地走到了今天。我比較喜歡到處串一串，揾到我哋當地嘅食材，做傳統嘅粵菜。斌哥，係志哥，又過嚟打擾你喎，準備起剪啦？係啊，而家鰻魚一日要起2次㗎，早晚1次啊。哇，咁咪好辛苦。鳗魚，粵語有時也稱鳝魚，是羅培之喜歡的本地食材之一。
顺德人从1984年就开始养殖鳗鱼。朋友廖伟斌就是鳗鱼养殖户，没事儿的時候，羅培之總會過來和他聊天。啲鰻魚食嘢好壯觀㗎喎。餵鰻魚嘅時候唔可以打攪佢啊！如果打攪佢嘅話，下次佢可能會食得唔好噶啦。鳗魚必須通過野捕鳗苗，培育至一定大小之後，再放進池塘養殖。鳗魚對水溫變化敏感，對食物比較挑剔。今年這個天氣養這個魚好不好？還可以的。我們是黑子進場，12個月到18個月出塘，主要賣給是日本跟韓國的。啊，今年啲魚養得好靚喎！呢啲鰻魚嘅規格攞嚟做烤鰻比較適合，嘅口感比較肥美啲。鳗魚成魚價格不隨市場，而受來年野捕鳗苗的數量波動，養殖風險巨大。但順德人卻把家鄉變成了中國的鰻魚之鄉。順德鰻魚又稱海人參，肉質鮮美嫩滑，脂肪含量適中。烤鰻更是成為當地的特色產業之一。配上熱氣騰騰的白米飯，就是著名的日式料理鰻魚飯。作為廚師，羅培之有喜做粵式傳統菜，曾經憑着一道頂骨大鱔在國家級比賽中獲得金獎。鳗魚切成大小均勻的小段，廣式燒肉爆香，料酒陳皮增香去腥，用雞湯燜煮，收濃湯汁，放入鰻魚，小火慢浸10分鐘。呢度係我哋廣府嘅順德傳統名菜頂骨大鱔。取出鰻魚脊骨，塞入火腿、竹筍和冬菇，處理好鰻魚，鋪上豬網油，按順序排列鰻魚段，燒肉均勻碼放，淋滿湯汁。好，中火蒸15分鐘就可以啦。而家已經將啲豬網油蒸到溶啦。頂骨大鱔中，魚肉爽滑粘醇，因其吸收了燒肉及豬網油的精華，變得濃香醇厚，配合發菜一起入口，口感層次非常豐富。除了傳統大菜，一些創新的鰻魚菜式，羅培之也很拿手。薑藕做成酸甜口味，與彩椒、洋蔥、大蔥、香菜切絲擺盤，鰻魚切寸條，放調料攪拌，分多次放澱粉拌勻。放生粉分2次或者3次放咧，咁啊令到嗰啲生粉慢慢咁滲透落啲肉嗰度，炸起翻上嚟嗰時咧，啲生粉會鎖住啲肉汁。鰻魚炸熟，調好底料，翻炒均勻上碟，撈起七彩鱔柳，食之鰻魚肥美，汁水豐盈，酸甜的薑藕正好解膩。鰻魚與西蘭花、蒜柳搭配，是另一種清新素雅的組合。鰻魚切雙飛片，中間打孔，調味拌勻，蒜柳、胡蘿蔔條串上魚肉，翡翠玉簪鱔，魚肉鮮嫩，
玉簪脆甜，西兰花清爽，三者形虽陌路，却味在一方，相辅相成。罗培之入门时，师承顺德名厨陈德和。在过去的数年间，他与师兄弟们仍会常常在师傅家小聚，聊家常，谈工作，交流做菜心得。每每此时，罗培之总会和师傅一起下厨炒菜。好，依拜依拜。肥美，咁會唔會？今日條線都唔會話冧少。大家身體健康，杯杯好。生于大海的鳗鱼，如今已转变了性情，弃海归池，实现了淡水养殖。宫城漫山遍野的柿林里，挂满了橙黄的柿子，预示着红火的年景。盛夏的宫城，草木葳蕤，夷舞风轩，处处生机勃勃。柿子林里面的一些小虫子开始活跃。就是有蟲咩？我覺得。哦，白啲就是介殼蟲。哦。以黑點種呢，就是彈珠餅。杨彦军是当地一名专做水果外销的商人。每年夏季，他总是很操心，跟着果农满山转。桂林工程种植月柿有近400年历史，种植面积有近20万亩。这个是牙印啊，这个是老鼠的牙印啊。受小动物们欢迎的品种叫大丘，种植面积少，是近几年培育的柿子新品种。传统的粤式品种，种植面积大，是杨彦军出口的主打产品。长势好不好，才是他近期最关心的事。好了，那熟果子啊？另外种小果的吉庆果、花果，把它熟脱。好的。你要个果子基本上达到4两以上了，你就又是另外一个价格了。拿到国外去它也好销。我呢，机缘巧合之下，认识了一些新疆啊、内蒙的口岸的老板，口岸老板付一部分定金给我，国外的超市验货没问题以后，他再付另外一部分钱给我。我对我自己挑选过的果有一定的信心，我才敢这样做。杨彦军做外贸生意不到6年，正是初期这样的冒险精神，加上自家果子的品质，让杨彦军的生意越做越顺利。清静的北风悄悄送来寒潮，凛冬悄然已至。柿果经霜酒，依然恋故枝。橙红色的柿子，累累点缀在枝头，预示着红火的年景。果农们无暇欣赏美景，家家户户忙着摘果。今年是柿子好卖，现在起价了。这里是去泰国的，那边呢是去越南的，这个直接就可以生吃的。俄罗斯呢是吃软的。每到柿子成熟的季节，也是杨彦军最忙的时候。在仓库里，他经常会和工人们一起挑选适合出口的果子。我这柿子是发俄罗斯的，俄罗斯那边人吃这个我们这个柿子呢，它放到那个雪地里面冻一晚上，你一解冻以后它就软掉了的，像果冻一样，它里面那种囊一吸就出来了。柿子按照客户需求挑选好发车之前，会在仓库储存。就算是到这一步，也不保险。杨彦军曾付出过惨痛的代价。
这里都是发到俄罗斯的。以前呢，有一批也是放在这种库房，放了有80多块钱。我存进仓库里面，它那时候是那一页都是绿的，出仓库的时候也没问题，但是一碰过那个果以后，它就会发黑。那一年本来是很好做的，结果后来是亏了很多钱。杨彦军的柿子主要销往俄罗斯、加拿大及中东亚地区。每年他卖出国门的柿子有4000多吨。那前零下30度，必须得干严实了。现在他们放我们车上的东西，这货就是归我们一样。到地儿人说没有毛病了，人家才能给你付运费。你要给冻了的话，你不用要钱了，你还得赔人钱，赔人钱。做鲜果生意总是风险更高。柿子经过几个月的生长，果实内虽然聚集了大量的糖类，但因表皮含有较高的鞣酸，直接吃并不是最佳的选择。这时就需要进行加工。这是一个脱色罐啊，这是拿新鲜的柿子放到这个罐里面呢，焖24到50个小时左右，然后就加工成脆柿了，变成甜柿了。经过脱色的柿子，表皮中的鞣酸基本去除，直接啃咬，涩味已不明显，果实内的水分及营养物质并没有任何的减少，咬起来清脆有声，清甜的味道不输甘蔗。脱色的柿子脆甜爽口，但是保存的时间非常有限。另一种传统的柿子产品，保存的时间长，且适合各年龄层次的人，在市场上也非常受欢迎。北风加太阳，是做柿饼的最佳天气。姐夫朱刚伦是当地果农，种柿子及做柿饼都是一把好手。杨彦军专门过来跟姐夫学习，刨去含有大量鞣酸的表皮，是缔造美味的第一步。那点小花丸或者果鞋泥不够匀称的，就能做柿饼果，但是品质是一样的。我是不会刨这个柿饼的，柿饼呢又是我们这里传统的一个食品，所以很想学一下。像这种果，你看又大，长得又红，现在的糖分足了，那现在的饼质就非常好。这个也是一模模，昨天去的皮。这种果就晒了30天了，摸起来圆圆的了。这种果已经晒了10多天了。刨皮之后的柿子要放在太阳底下晾晒，直到把果实内的水分晒除80%，熔捏成饼状，柿饼才算是完成。这些饼晒了20多天就成饼了，你看它看起来像是透明的，这很好吃，很甜了。晒制好的柿饼，阳光下橙红透亮。因去除水分之后，糖分比例增高，保留了果肉大部分的纤维，形成软糯脆甜的口感及味觉。撕开时，果肉纤维相连，似蜜非蜜，但比蜜更胜一筹。遥香的柿子走出国门，征服了欧亚大陆人的胃。娇气的海螺自从落户珠海白礁镇，就成了渔民们的掌中宝。只要塘里面有鱼，我们一年四季
都要围它转。8月，正午的太阳喷火似的令皮肤生疼，鱼塘水面上阳光欢快地跳着舞，满湖碎金，让人不忍直视。但陈桂生的眼睛却睁得大大的，不敢放过水面上的任何一丝动静。珠海斗门白礁镇是珠三角的著名水乡。白礁人在上世纪90年代就开始养殖海鲈。陈桂生是村里后备干部，自小就跟着父亲养鱼。如今家里的12亩鱼塘全靠他一人打理。闷热多雨的夏天，是让海鲈生病甚至死亡的因素之一。为此，他必须出来巡塘，及时清理掉病鱼死鱼。这鱼有点问题，它皮表上明显出现烂生了，眼睛也出现问題，我們要趕緊的帶去做檢測。阿勁，呢個啱撈起身嘅魚，幫我睇下咩問題。展開個腮嗰度咧，就係見到少少指環蟲，呢個程度係好輕微嘅啫。白礁镇的海鲈养殖面积有12000多亩，鱼类疾病的检测及防治也成为当地必备的便民项目之一。经过检测，寄生蟲並不是主兇，病菌才是。而家展開呢條魚咧，最嚴重嗰個地方就係呢個肝近住，差唔多係末期嘅啦，諾卡氏嗰個病灶。諾卡氏菌病是池塘养殖海鲈发病率较高的一种疾病，一般死亡数量并不大。知道了鱼的死因，陈桂生不那么着急了。趁着夕阳将下，他决定去拜访村里的一位养鱼老前辈。林乔新是昭信村第1代海鲈养殖人之一，有30多年的養魚經驗。整個白礁鎮都係喺我哋超順先生隊就起步嘅，點去嘅魚苗咧就係捕撈苗，嗰啲人咧喺啲海邊慢慢啲撈翻嚟，承受率咧好差嘅。攞嗰啲魚仔冰鮮啊，斬碎佢餵佢就比較快大啲。正是靠着这些老前辈们的不断摸索，科学技术的不断进步，海鲈的养殖技术越来越成熟，最终成就了白礁镇的地理标志产品。今天村里有人卖鱼，早上天没亮，陈桂生便来到现场帮忙。一般养殖时间是10月到1年半就可以1斤多这样吧。这分级那个鲈鱼大小，记得身材杠杠的，质量杠杠的。不是我的鱼，是朋友家的鱼。其实大家忙不过来，同村的都会互相帮忙一下这样子。鱼越养越多，村民越来越富，但互帮互助的淳朴民风却从未改变。白礁镇养殖鲈鱼30多年，早已形成完整的产业。冰鲜的、深加工的海鲈从这里运往全国各地，成为人们餐桌上的美味佳肴。白礁海鲈体色光亮，背厚肚肥，肉质刺少透明，嫩滑清甜，是非常优质的蛋白质。海鲈鱼取肉去骨，剁碎摔打成鱼糜，拌以各种辅料，捏挤成丸，裹以蛋白酱，入油锅炸熟。酸柠檬垫底，碧绿海鲈球外酥里嫩，咬的时候请慢慢下嘴，以防热气外冲。花椒泡海鲈，麻辣鲜香。
海鲈切片，生粉腌制。菜胆木耳开水焯熟，鱼片热油汆熟装盘。泡椒、辣椒、花椒被滚开的热油淋上，热力逼出辣椒素，侵入鱼肉，微辣微麻，但又不失鱼肉的鲜嫩，非常适合喜辣又不受辣的老广。丰收的季节，少不了营养丰富、肉质鲜嫩的海鲈宴席。老一辈的养鲈人备受尊崇，新一代的养鲈人，他们将经验和新的技术完美结合，海鲈养殖的路越走越宽，越走越远。